女人衣衫不整地死在了自家别墅，而法医竟在床单上发现108个男人的 DNA， 其中还包括韩国副总统。死者年龄36，肤白貌美，还挺瘦，银行存款几百亿，人送外号朴美丽。美丽姐左手事业，右手家庭，热情大方，青春洋溢，在乌干达拥有 2.5 亿平方公里的产业园。尸检显示女人大脖子起皮了，应该是被掐死的。除此外，她还颈椎断裂，可能是撞到了桌角。警方对别墅进行排查，每件家具都尽显奢华。别墅的地下有个基地，里面充满了生活痕迹。警察在角落发现了一枚刮胡刀，上面还残留着黑色毛发，看来这里曾住过一个男人，当然也不排除是个女的。监控显示最后出现的正是总统朴道飞，刮胡刀上也是他的 DNA。 由于不敢贸然抓捕，刑警刚泰只能找到总统妻子。女人整日醉生梦死，以泪洗面，不问不知道，一问吓一尿，原来浓眉大眼的朴总统竟然不喜欢女的。当晚老朴来到警局自首，他和美丽相识已久，但没什么关系。之所以住在别墅，是因为美丽手下有大把的小伙可以供他玩乐。昨晚他到达别墅时，美丽已经死了。别墅区的保安表示，美丽姐是癞蛤蟆找青蛙，长得丑玩的花，每天带不同男人回家，小伙个个顶呱呱，我看着都白瞎。除此外，他还经常把小伙当奴隶使唤。为了查案，女警带着同事假扮顾客来到了美丽姐的会所，几杯酒下肚，女人掏出手铐，直接铐住了一个帅哥。帅哥以为这位顾客有什么特殊癖好，没想到真把他带到了警察局。原来案发当天跟美丽姐回家的正是这名帅哥，可帅哥表示自己资历尚浅，只配给美丽姐擦地板，擦完就被经理急匆匆送走了。目前看来经理嫌疑最大，可案发当天此人有着充分的不在场证明。刚泰返回别墅，在地毯下发现了很多油，一瞬间他什么都明白了，女人死亡日期根本不是周六，而是周五。为了伪造作案时间，大堂经理给尸体做了一宿的推拿按摩，延迟了尸体僵硬度，干扰了法医判断。事到如今，经理只好拿出了一段视频，视频里一位小伙和美丽姐爆发了激烈争吵，随后小伙恼羞成怒，推倒女人直接掐死。意外的是，凶手并不是大堂经理，而是韩国顶流明星朴有娣。朴有娣承认，他是美丽姐一手栽培的，一直负责侍奉大姐，可如今自己已是当红偶像，女人却还是对他呼来喝去，完全不把他当人看。男人一冲动，这才酿成了惨剧。杀人后，他叫来了好兄弟大堂经理，两人一起将尸体抬回别墅，伪造了案发现场。本以为可以结案，此时法医却发现了新线索，尸检显示女人颈椎断裂后并未死亡。通过仔细观察，刚泰在死者颈部发现了一处奇怪痕迹，这个印记和经理手上的戒指一模一样。原来在给尸体做按摩的时候，美丽姐突然诈尸，看来韩国推拿还有起死回生的功效，给大堂经理下一剧烈。美丽姐虽然不能动弹，但小嘴还是把把的，正所谓棺材里放屁，阴阳怪气，把大堂经理骂的是肝脑涂地。大堂经理急眼了，曾经的你是皮鞭蘸碘伏，边打边消毒，我们是矮子放屁，低声下气，今天我就小刀拉屁股，给你开个眼。说罢，男人用尽全力直接掐死了这个老娘们。望着美丽姐的尸体，刑警刚泰一阵感慨，呜啊，做人做事别太狂，以后指不定谁辉煌，要想清心寡欲，快看苏苏追剧。